個人升高人，反右手向前，左手左腳伸出，前弓背，左腳一壓，左手擺入平高左腳，右手咧擺翻胸前，轉腰過嚟右邊，右腳踏翻橫一步，以前個人轉身搬攔，再上步，以前帶歪，擰翻正身，人字長打出去。左手擺右手踭地，打開右手身褪後，轉腰去右邊，拖開右手，轉翻正，落一步，移翻前，伸出按如風似幣，放平兩手腕扣左腳，重心搬過嚟右腳，鞋頭向翻前面，尋右踭收手，企翻直個人即係靠背啦，打開兩手，前腳壓，身褪後，先收腳。再收手，十字手，兩隻腳一壓，先弓高先，分開兩手，雙掌下降到大腿旁邊，垂直雙掌，拍埋左腳，兩隻腳一壓，企翻直收翻下巴，收翻尾嚟，擰翻胸，放翻鬆嘅。